他哪是那个样子呢？你还没有看到他的过失啊，他是如何如何，就是别人在赞叹他的时候，你就偏偏跳出来去挑这个人的过失，其实这个时候自己的心就已经被嫉妒心给占据了。但是在一般的情况之下，我们比较难以察觉嫉妒心在心里面的作用，所以呢，像这样子的事情，我们都要加以去关注，自己去照见自己的烦恼的过失，为此应当要祈请加持。所以，如果能够看到自己新的过失的话，是非常有益之事。下列什么就恰到八八一，当你你做嘛法弄啊？下列什么就恰到八八一，列龙就拿绿色字装上。말이 길이 좋대. 단이 말이 좀 차가 다 열어도 대하고 뭐 차는 얘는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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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로도 있어. 이 말을 얘기해. 자에서 이 차가 밤하니 얘는 로니는 아주 서서 좀 이런 유대들은 나도 밤하는 얘들이나 가위나 이런 얘들이 대답이나 남아들도 이제 지금 누구나 밤하는 저 소문이가 他哪子做过切什么？在那个茶庄哟，哪里让大的这里，大呢？这里让是上这切啥？他们这里，别人帮忙在那什么等等，哪里有这里的吃什么？那什么？两个这个对对下个我的，你那个哪里是在找你？这里他哪里去呢？这里，那么这一边某个人就这，那么。lama tambo te va ya te boje o tri tri lama le tambo chi le yong di mo la tambo ma ta tri lama de song tri da lama di ge la ta di ju ma wa song ge yo le tri sa di da ta chi ge ba ro song lama tri bu ge le tri bu ge me le chi me na me le to ge ba ka le na che bo me le chou do me le ka le bo che bo lo le yo na ta bu chi yo le ya ti ne te le 去了这里拉玛的地方养呢，这地方养的关系为了，这里拉玛们多的时候，拉玛的地方养呢，这里最大了，这里在地坡里我们做，他们去的用地的下坡，这里有几年种地，就是便宜的下坡了，这里拉玛呢，地方地坡吃了药了，这里没有人用过的，这里拉玛多的时候，这里在拉萨坡，这里就往北用过药了。这些东西让他当真的当真的这恰当的多恰当把这东西不要的这里的拉巴的气了这种状况这种松拉巴的不里面呢这里气象的大家不知道说嘛这里不里面多点气象这里让他怕嘛这个不大的叫多点气象这把这还叫大家不要把这这是他就打工了，到底不能出专门，你把这把什么人说嘛的，这里到底不能去嘛，咋去嘛，找来去。天天过去，死亡渐渐近，日日到齐，心绪跟着号。先看这一段，我们自母胎。生下来之后，在死亡之前，其实一天一天我们都更加接近死亡，应当要了解这一点的，所以称为天天过去，死亡渐渐近。再来是日日到齐，心绪跟着号，也就是说一天一天过去，我们的内心相续则越来越顽强，越来越冥顽不灵了。这句话的意思是这样子，比方说自己在看对待他人的态度，不管是对待自己的父母或者对待自己的上司师长，我们可能会出现就是日子久了反倒越来态度越来越不佳，可能是恶言相向或者根本满不在乎，表面上是好像是恭敬或者是诚实他们，但是一有冲突的时候，我执心一起来，可能对他们就会恶言相向。这种情况就代表着我们一天一天心变得更加的冥顽不灵了，所以他又说了，一直丧失信心，渐退降。比方说，我们一开始一直了某些丧失善知识，对他们一开始蛮有信心的，也有一定的虔诚心跟恭敬心。可是我们在一直的态度上，并不是建立在
依止他内心所具备的正法功德，我们不去看他心里面具的正法功德，我们只去看这个人，这个人的特质，所以这样子的信心就会变成不坚固的信心，它是会退减的。这就是为什么一切至尊者他曾经说过，所谓的上师他是佛的化身，而既然是化身的话，表示这是人，既然是人的话呢，就会有人的过失。所以如果你把它当成是一个人在看，然后不去观察他内心的功德，不去看他的学问，不从法来依止他的话，只是依止这个人，那就会出状况的。依止法的话，由法依止法而对上师升起的信心，那个会是坚固的信心。如果说依止人而对他产生信心的话呢，最后是不稳定的、不可靠的。或者说你把上师当成是单纯的道友或者法友来看待，只是一种在道上修持的友伴的话，这样的信心也会不稳固的，因为你还是不懂得他内心的佛法的功德。因为真正有益的，最终来说是佛法，所以了解他内心具足的佛法的功德的话，你对他建立的信心将会是稳固的。在稳固的信心之上呢，也会有进而有虔诚心跟恭敬心都会相伴而来的。因为如果你只是把它当成是在修行过程当中的友伴，或者只是从人的立场上来依止上师的话，那么因为这里面还夹杂着我执作祟，所以当事情产生一些利害冲突的时候，自己的贪嗔就会运作起来，因为缺乏对法的功德的认识，所以你的信心就会退减，你的功德、你的虔诚恭敬心呢也就会减少了。所以呢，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对于上师如果缺乏虔诚恭敬心的话，对于法友呢也会产生就也会不那么样的重视法友。但是法友，特别是像在密宗里面所讲的金刚兄弟姐妹或者金刚道友，是非常重要的。它的重要性呢是不亚于自己的生身父母的。所以下面又说了，指责，就是说对于道友的亲近观也越来就是非常那个，应该不是指责了，就是非常亲密的道友，本来是应该非常彼此关爱的道友，但是对他们亲近观却见示威了。应该要晓得道友或者是金刚法友的关系应该是要非常密切、非常和睦的，尤其是不应该起冲突。因为在十四根本舵里面的第三根本舵就提到了金刚法友彼此冲突内讧，视为第三根本舵，应该要了解这些道理。这个木古是吧的，他们的木古是吧的，人就没了，一起砸这么近。大地的东西还没有哈佛，所以你就这个啥就是没见过哈佛了。这里大地的东西上去，大地的早也没哈佛，这就不他们他那么嘛，这里说嘛，这样也没说那么远嘛，这是那么远地去了，肯定嘛，他们咋去不来下？这个多少人，这个就咋的，这个啥的去咋的，去了别人咋去？这个别人嘛，别人他们咋去不来？这个超市那么大，那个地方那么大。那依止上师信心渐退降，这边的意思是说，正在依止上师的同时，但是自己的虔诚恭敬心却逐渐的衰退。此处来谈一下什么是虔诚恭敬心。
如果我们对业力因果的道理能够升起信解心，能够懂得我执的过患，能够懂得菩提心的功德，乃至于升起菩提心，这个是真正法的利益。那从何升起如此的法的利益呢？要仰赖上师的教导，要仰赖上师善知识的教学，所以我们才说需要有所谓实修加持的传承。在实修加持传承当中，最重要的角色就是僧伽上师善知识的角色。三宝当中，法宝比佛宝更加重要，而僧宝比法宝更加重要。原因是因为如果没有僧宝，没有上师善知识的教导，我们将不会晓得这些道理，我们将没有解脱道。因为有上师善知识，所以我们懂得因果业力的道理，我们懂得我执的过患、烦恼的过患，我们懂得慈悲心跟菩提心的价值。所以透过上师善知识的教导，透过僧伽的教导，我们得以对法产生信解心。因此所谓的信解指的就是虔诚的，我们讲虔诚心跟信解心就是讲同一件事情。那么我自己是不是需要快乐呢？是的，我要快乐，我需要有究竟的快乐。那这个究竟的快乐是要从前面所说的信解因果业力，然后晓得我执跟烦恼的过患等的道理，才依教奉行，才能够获得究竟安乐的。那么这些道理是要由上师而为我们说法，我们才能够了解的。所以如果我们不从上师所说的法去做，不能够去实践上师所说的教法，把法跟人分开来看待的话，那么我们把上师只是当成是一般的自己的朋友来相处，这样的话就不能够对他产生真正的虔诚心，因为不能够去实践他所宣说的教法的缘故，这样的话就没有虔诚跟恭敬可言的。那当我们真正了解到上师对我们的这些教导的恩德，然后对于这些教法能够信受的话，对法产生信解心，那么真正对上师善知识的虔诚跟恭敬心就会随之而来。生命电视台肩负着传播佛陀觉音的弘法家业，同时也是海涛法师慈悲置业推广的平台与媒介。透过电视台无远佛界的传播，方才能将诸山长老法师的开示，以及南传、汉传、藏传佛教间的交流与活动，提供国内外十方佛子，更让有缘的社会大众便利地获得佛法资讯，听闻正法，共取正觉，为令如来悲智法水长流不绝，滋养大地有情菩提心田。尤其为使海涛法师慈悲置业各项资讯长久推广，诸如弘法、护僧、慈善、放生，以及印赠经典、免费素食等慈悲置业，皆由生命电视台的传播之力，无尽传扬，裨益大众。敬邀十方大德发心护持，共襄盛举，以让生命电视台常续诸佛愿心，继续推动如来法轮，广利众生。护持请洽各地中心、道场、讲堂、书房，或洽03-989-8686，划拨账号19965232，
护民生命文化基金会。调皮的乌眼驼。对于生活在戈壁附近的人们来说，被称为沙漠之舟的骆驼是他们最好的交通工具。巴桑带着阿鹏和小德朝沙原走去，前方不远处的沙原上，一峰峰骆驼昂首静卧在沙坡上。好多骆驼呀，我早就想骑骑骆驼了，看来今天终于能如愿以偿了，真开心。阿鹏，小心别让骆驼伤到你啊。他们那么温顺，怎么会伤人呢？别骗我了。你可别小看这些骆驼，他们用舌头舔你一下就够你受的。没错，骆驼的舌头可厉害了，吃仙人掌什么的都不在乎，所以他要是用舌头舔你一口，那立刻就是一道血痕。不会吧，他们真的有那么危险啊？阿鹏，你不用害怕，这群骆驼是我家养的，他们都很温顺，不会随便伤害人的。哦，你不早说，差点吓死我了。阿鹏来到了驼群那里后，看到了一只眼圈周围发黑的高大骆驼，这只骆驼正安静地卧在那里。人家都说骑骆驼要骑公骆驼，今天我就骑这只高大的公骆驼好了。哎呀，那么多骆驼，你怎么偏偏选中了它呀？哦，它怎么了吗？这只乌眼驼是这群骆驼里最调皮的，一般人休想骑上它。阿鹏，小心点。巴桑，你不是说你们家的骆驼都很温顺吗？是啊，其他的骆驼都很温顺，唯独这只乌眼驼最难搞定，有些时候我也是很伤脑筋的。这只骆驼的脾气还不小啊，哼，我就不相信这么难搞定它，今天非得骑一骑它不可。阿鹏，我看还是算了吧。没事的，巴桑在这里，我一定能骑上去的，是吧，巴桑？好了，乌眼驼，这是我的朋友阿鹏，你就让他骑一骑好吗？哎，巴桑，还是你有办法能说服他让我骑一骑的。话说完，阿鹏就翻身爬上了乌眼驼的身上。乌眼驼等阿鹏爬到身上后，用力地将身子一侧，一下子把阿鹏摔倒在沙地上，并且乌眼驼露出一副得意的表情。哎呀，你这个可恶的家伙，竟然敢把我摔下来。你们看，这个家伙还很得意呢。巴桑，你的这只骆驼实在太坏心眼了，你得好好教训他一下才行。那样可不行，乌眼驼脾气大着呢，你得和他成为朋友，他才能完全接受你，让你骑到他身上的。来，你去喂喂他吧。乌眼驼，对不起，刚刚是我太鲁莽了，来，给你这些草吃吃，很香的呢。乌眼驼探头闻了闻，然后舌头一卷，将那些草卷进嘴里吃了起来。巴桑，现在我可以骑它了吧？你别心急啊，要想让它接受你还得慢慢来，
以后你就和我一起放驼，天天和他接触，用不了多久他就会接受你的。阿鹏，我看今天你就先骑骑别的骆驼吧。那怎么行，我就想骑这只骆驼。没关系，我愿意等，直到他接受我。从那天起，阿鹏经常都跟着巴桑一起放驼，乌眼驼也开始慢慢接受阿鹏，但仍不让他骑在自己身上。阿鹏，快点吃啊，吃完了我们就再去放驼。巴桑，阿鹏是我们的客人，你怎么能让他出去放驼呢？叔叔，我是主动要求和巴桑一起去放驼的，不是巴桑要求我的了。是啊，爸爸，阿鹏他想和乌眼驼成为朋友，因为只有这样他才能骑乌眼驼。原来是这样啊，乌眼驼虽然调皮，但却是一只非常优秀的骆驼，如果能让他接受你，那你肯定是非常用心对他好的。这几天乌眼驼对我越来越亲近了，我想他很快就会接受我了。那就好，今天我要去镇上办事，要晚上才会回来，你们外出放驼的时候不要走太远。嗯，我知道的。巴桑父亲走后，巴桑和阿鹏、小德便外出放驼去了。一片沙砾地，那里的草稀疏得很，众骆驼看着那些草，偶尔吃上一口。唉，这里的草实在太少了。我们来的时候看到在沙坡那边有一片草原，那里的草很嫩哦。对，我们可以带着驼群去那片草原吃草的。但是那里有点远。没关系的，时间还早着呢，我们天黑之前肯定可以返回来的。你看，这里的草根本不对乌眼驼的胃口。原来你是为了讨好乌眼驼啊。好吧，那我们就去那里放驼吧。他们三人带着驼队穿过了沙坡，来到了那片长有茂盛草原的地方。骆驼们看到翠绿的草原，纷纷高兴地吃了起来。怎么样，这里的食物美味可口吧？乌眼驼竟然听懂似的点了点头，然后还亲昵地嗅了嗅阿鹏。一旁的巴桑见后很开心。阿鹏，他好像接受你了呢。阿鹏，这么说你可以骑他了，你试一下看看。还是先让他吃饱吧。走，我们先去那块石头上坐着休息。他朝不远处的石头走去，小德和巴桑也一起跟了过去，三个人在石头旁坐着吃东西，驼群也在那里吃着草。此时他们身后远处的天空，一大片乌云缓缓移动过来，一阵凉风吹过，巴桑愣了一下。怎么回事？起风了。哎呀，不好，要下雨了。小德话刚说完，一滴雨水便滴落下来，接着大雨倾盆而下。哎呀，这雨下得真是太急了，我们赶快去找个地方避避雨。对，我们赶快避一下。不行，接下来可能是一场大风暴呢，我们还是赶快回去比较安全的。啊，大风暴？是的，如果在这里遭遇到大风暴，那我们可就危险了，我们得赶快将驼群收拢赶回去。嗯，这样还是比较安全的。那我们快行动，以免来不及的。巴桑他们三人一起合力将驼群聚拢了起来，可就在这时候，大风暴来了。好大的风啊，巴桑，我们这下该怎么办？这风太大了，我们得赶快找一个地方避风。这里这么空旷，我们能去哪里躲避啊？我们去沙丘背面避一避吧。哎呀，我的腿，好痛！小德，你怎么了？
我的腿好痛，怎么会这样？风太大了，很可能是受寒抽筋了。我们扶小德，让他骑着骆驼走吧。不行，风太大了，小德若骑着骆驼的话，身体太高，受风面会更大。我们现在只能躲在驼群的后面，跟着驼群走。巴桑他们三人带着驼群来到了沙丘的背面，风越来越大，天气越来越冷，可是他们却只能躲在这里避风。好冷啊，温度怎么突然降得这么低啊？我们不是有带一些食物吗？我们先吃一点补充一下热量。糟糕，怎么会这样？巴桑，怎么了？我们的食物袋不见了，一定是让大风暴给刮走了，真是太糟糕了。巴桑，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没有办法，我们只能在这里等着救援。这么大的风暴，我们贸然走动的话很容易迷路，如果走进了戈壁，那可就只有死路一条了。可是谁会来救我们啊？你父亲今天不是去镇上了吗？即使他在家，也不会想到我们会把骆驼带出来这么远啊。都怪我，是我出主意让你们来这里的，如果就在附近放驼的话，我们也不会被困住。阿鹏，这怎么能怪你呢？无眼驼，无眼驼跑掉了。阿鹏，你要干什么？不要出去，太危险了。可是无眼驼他跑掉了呀。没关系的，别看他平时脾气大又调皮，他却是最熟悉这片地区的，我想他是回去给我们搬救兵了。巴桑，你是说乌眼驼这是跑回去找人来帮忙吗？嗯，我们耐心地等着吧，他一定会带人来救我们的。嗯。不知过了多久，风虽然小了许多，但依旧呼呼地刮着，然而在风声里断断续续地夹杂着一阵阵呼喊声。你们听，好像有喊叫声。哪有什么喊叫声，只有呼呼的风声。你们仔细听。孩子们，你们在哪里？真的，真的有人来了。我们在这里，我们在这里。是乌眼驼，乌眼驼他回来了。你们这些孩子怎么带着驼群跑到这里来了？要不是这只骆驼，你们可真就危险了。不过你们倒也机灵，让这只骆驼跑回去给我们报信。我一看到他就知道巴桑尼小子一定是遇到了麻烦。大叔，你认识乌眼驼呀？谁不认识他呀？这个乌眼的家伙最调皮了，有好几次他都跑到我的园子里偷吃水果呢。是啊，虽然他调皮，不过却是很忠诚的。今天要不是他，谁会知道来这里救你们呢？谢谢你，乌眼驼，真是太感谢你了。啊，他这是要做什么呢？孩子，他这是在让你骑上去呢。是啊，阿鹏，乌眼驼他已经接受你了，赶快骑上去吧。嗯，乌眼驼，谢谢你救了我们大家的命。慈悲生活在一起，生命电视，触动，行动。
感动，